这里是贵州，全国唯一没有平原的省份。生活在这里的人们接受着来自大山的馈赠。9月，秋雨落下，在海拔1300米以上的原始竹林中，一种限定风味正在悄然生长。它就是被誉为竹笋之冠的方竹笋。如此时令珍馐，何不亲自去尝一尝？说走就走。来到贵州桐梓大山深处，与笋农张大哥相约去体验一场秋日采笋之旅。张大哥说，方竹笋最金贵的就是一个鲜字，每年的采摘期只有短短20来天，必须与时间赛跑。刚出土的方竹笋饱满水润，可惜从破土到成竹只有48小时，每1分钟鲜味都在流逝。以前我们是靠人过背，每杀4个小时都比较急，再好的笋背下去的话，都已经不算新鲜了。现在我们用无人机的运笋，效率高了很多。如今山里的人们开始用科技寻求留住鲜的方法，我们也有自己的秘密武器。把采来的新鲜方竹笋第一时间放进方太高端全嵌冰箱，它搭载的远洋级氮气保鲜科技是跟远洋科考、国家粮仓等重要的食材保存领域相同的技术原理，还通过了权威机构国际领先认证，能真正锁住方竹笋的黄金鲜态。1周后取出，方竹笋依然饱满挺阔，外层笋衣保持出摘时的深褐透润，内里笋肉嫩黄水灵，不见一丝纤维老化。切开时咔嚓一声轻响，脆嫩不减当初。用它炒了一盘竹笋炒肉，入口依旧是清脆鲜嫩，山野清气十足，营养和风味都像被牢牢封印在出土那一瞬。从人背马驮到科技保鲜，从古至今不变的是人们对鲜味的执着，因为留住鲜，就是留住了大山的馈赠。